我们刚刚拿到这一款 KEF 最新出的蓝牙喇叭，这个好像有前一代金属外观嘛，超容易沾指纹的。我只是拿起来弄一弄。那我自己也找了一些我们店里面的其他喇叭。Come on in, here's your key. Let me take your bag, wait till you see. 蛮均衡的，然后低音也有。目前听起来，我觉得这个喇叭是有一定的水准的。Come on in, here's your key. Let me take your bag, wait till you see. 这个很明显，它的人声就是特别的靠前，像奶油抹过去一样的感觉。那这个绝对是听人声最好的选择。可是它的低音呢，很明显就是下不去，可是它有弹性。Come on in, here's your key. Let me take your bag, wait till you see. 这个听起来就是完完全全就是一个非常均衡的蓝牙喇叭。它的低音呢不但有下去，而且非常的沉，然后弹性也有。那它的高音呢也很顺滑，但是没有到那么顺滑。声音的均衡度，高音跟低音的均衡度上比 KEF 做的还好。Bag, wait till you see. 它的低音就是很沉很低，真的是没有什么弹性，它就是一个给你吹到满的调音。那人声的部分呢，很明显就解析力就没有刚才那几个好了。它的人声的中音的部分已经开始被影响到，那没有维持原本的纯净度。我觉得回顾前面这个 Flex 的话，我觉得 Flex 就是做到一个很均衡。高音有高音，低音有低音，分离度也做得不错。那如果你要听人声的话，不在乎重低音鼓点的话，虽然它价位有点高，已经破万了，但是我觉得如果真的喜欢听人声的歌曲，这个 A1 第3代是可以考虑的，因为真的是很顺滑，很好听。如果你觉得你想要挑一个有质感的做工的外观的蓝牙喇叭，然后你想要有滑顺的高音，但是低音可能没有这么重，但是还是有，就是刚好处于这3个的极端值的中间。而且它可以站着听，就是我觉得站着比较好听啦。总结的话就是外观中间偏上的等级，那很好。我觉得这一个喇叭其实是很值得入手的。那它好像也有防尘防水吧，也是可以带去户外。但是它这个指纹收集器真是太可怕了，我觉得大家应该不忍心把它带出去用，因为很容易刮到，很容易沾指纹。我觉得就是放在家里当一个摆饰品，我觉得还不错。